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现在由于人们生活条件越来越好，饮食营养方面也提高了很多，所以导致了很多人早上起来喉咙里面总是有那么一口痰，特别是有些人平时喜欢吸烟的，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感觉老是咳不完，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阻肺的人，喉咙特别多的痰。那么其实这个痰怎么来的呢？如果你是这么一类人群，一定要有一个意识，其实这种痰是湿气沉痰，不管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可以说是同一个类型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人认为痰是喉咙的问题，痰是肺的问题。其实在中医里面认为肺是储痰之气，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痰湿其实跟我们的脾有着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叫做运化水谷。脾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所以如果我们脾虚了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会跟着下降，那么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慢慢就成痰，所以喉咙会有吐不完的痰。我们认识到了这一点，知道了治疗痰多的问题，就一定要健脾强脾，把脾给坚硬起来，这样它的运化水湿功能才能够强健，水湿才会减少，痰也会没有啦。这是一方面。那第二个方面就是说，这个痰的特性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就是说它会导致气堵在那里，也就是痰的一个特性。如果气堵在那里之后，它反过来又会影响痰湿，更难去除，所以就会气滞湿阻，它们是相互影响的，导致这个痰老是去除不清的原因。所以我们要想办法去痰湿，就要用健脾祛湿理气的药物，将它们组合在一起，才能够把痰湿从根本去除。今天就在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个代茶饮，平时把它煮一煮当茶饮，就能够起到健脾又能够行气，还能够燥湿化痰的一个作用，把脾运转起来，痰湿就会去掉化掉。下面我们就来看看它的做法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白术10克。白术可以补脾健脾、燥湿利水、止汗安胎。中医认为脾为后天之本，在历代医学典籍和临床经验都证明白术可以健脾养胃、燥湿利水方面都具有不可代替的功效。白术补脾胃、止汗生津，白术对于脾胃有更好的疗效。接下来再准备15克的茯苓。茯苓具有利水、渗湿、健脾、宁心的作用，把白术和茯苓搭配在一起，白术可以把湿气收起来，茯苓可以把湿气从小便排出去。茯苓药性较为平和，利水渗湿且不伤正气，可以有效地缓解小便不利、水肿、体内湿气等症状。茯苓中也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，可以帮助肠道蠕动，促进消化，加快人体新陈代谢，清理肠道。茯苓中也具有消炎的作用，对于肠胃疾病有一定的疗效，具有保护肠胃的作用。茯苓具有养心安神的效果，临床中常用茯苓来辅助调理病人的心神不宁、心悸、失眠、抑郁、多梦等等。接着再准备3克的陈皮。陈皮我们最好选用这种老陈皮。陈皮主要的功效是理气、健脾、燥湿化痰，以燥湿的药性去除体内的痰邪。吃陈皮能吸收挥发油，对胃肠道温和和刺激作用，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排出体内的湿气，对健脾下气非常有效。
陈皮进行碱水，能吸收纯提取物，可以振奋心肌、脑血管收缩。其中的果胶能对抗动脉硬化，避免心血管硬化。吃陈皮还能够保护呼吸。陈皮我们一般要用3年以上的陈皮才会起到药用价值，5年以上的会更好。把陈皮用剪刀把它剪成细条，这样更容易挥发它的作用。然后把食材倒入碗中，加入清水，把它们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之后，再用漏勺控水捞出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雪梨，先用食盐把雪梨清洗干净。雪梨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它清甜多汁，深受大家的喜爱。雪梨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也是非常的高。雪梨对于咽喉部有良好的湿润和物理治疗的作用，有利于局部炎症治疗，并缓解喉咙痒感。对于阻断咳嗽、反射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雪梨可以生津止渴，使人清爽舒服，适宜口干、眼干、睡眠不足、讲话过多的人群食用。大部分人在吃雪梨的时候，一般都会把梨皮削掉，直接丢弃啦。其实梨皮的营养价值比较高，雪梨皮含有比较丰富的矿物质、维他命、人体脂肪、蛋白营养成分很高，而且含铁、磷元素、钙元素成分也非常高。雪梨皮能够起到止咳润肺。雪梨削好之后，我们只要这个皮就可以啦。然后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中，再加入大约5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花茶键给它煮上25分钟左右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下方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哟。25分钟之后，这道代茶饮就煮好啦。现在我们可以关掉电源，将它倒入杯子里面，就可以喝啦。这道茶里面加入了白术、茯苓、陈皮、雪梨皮，4者一起泡水喝，喝起来芳香清淡，非常的好喝，还能够健脾化痰，去除我们体内的湿气，调和肠胃，健脾益气，增强脾胃功能，补充脾气的功效。4者搭配在一起，效果会更加的明显。体内有痰湿、白痰的朋友可以经常煮来喝，但是阴虚火旺，比如说口苦、口干、舌红苔黄的人，这个茶就不适宜喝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非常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